叶晨与吴柏林最大的不同，就是他一点也不向往长生和飞升，飞升就像是升学，而且是从幼儿园升到一所小学到大学一贯制的学校。以前在幼儿园里当霸王，到了新学校连狗都能追上来咬2口，这种日子有什么好痴迷的？他也不想要长生，总觉得长生需要付出的代价太大，无尽的寿命几乎都用在了反复的修炼之中，哪有什么时间真正去感受生命的存在感？吴柏林此时也在揣摩叶晨这番话的意义，他有些颓废地轻声感叹：我原以为飞升是一场筛选，渡劫是一场考试，而那传说中渡劫的天雷便是考题。这一切都是能力达到被上层选拔的及格线之后，上层给予的一次机会，通过考试就会被他们挑选到另一个世界。可是现在想想，飞升确实没什么意义。我甚至都不了解我出生时的那个世界，也不了解现在的这个世界。我活了100多年，2个世界哪一个都没能活明白。叶晨冷笑道：这辈子没活明白，那就下辈子争取活明白一点吧。说罢，他举起惊雷令，厉声大喊：雷来！南极的极夜之中，霎时间乌云密布，滚滚天雷在云中翻滚。吴柏林逃不动，也无心再逃。他知道叶晨不打算给自己留活命的机会，所以便从心底放弃挣扎。他狼狈地抬着头，凝视着天空中的电闪雷鸣，缓缓闭上了眼睛，随即大声说道：小兄弟，你今日取我性命，若有来世，我一定要找你来报。你记住我的名字，我叫吴柏林，是破青会3大长老之首。下一刻，那碗口粗的闪电霎时间从天空之中急速劈下，在空中流出一道如龙一般的金色残影。轰！吴柏林的躯体被这道雷电击中，他早已放弃抵抗，没有使用半分灵气抵抗，身躯在这闪电接触的那一刹那间被碳化，紧接着变成了一具焦黑的残躯。随着闪电爆发时巨大的力道，他那碳化的残躯瞬间化作漫天细细的灰尘，被南极的寒风吹向远方，散落在整个冰盖之上。随着吴柏林的烟消云散，叶晨也在一瞬间放松下来，气喘吁吁地坐在冰盖之上。他也没想到这一战能够迎来如此峰回路转，本都做好了要被戒指传送走的准备，却没想到没由来的那股神秘力量，不但帮自己抵抗住了吴柏林的致命一击，甚至还将他的飞剑摧毁，一下便帮自己逆转了整个局面。只是即便如此，叶晨还是不明白这神秘力量究竟从何而来。让他清楚一点，这个东西通人性，它不但通人性，甚至还会读书写字。那句富贵险中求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如果不是已经成为了修道者，叶晨甚至会怀疑这东西是不是内置在自己体内的 AI。 不过他很清楚，无论东西是什么，那东西都不可能是科技缔造的，它一定与修道有关。于是叶晨试着跟他沟通，他也不知道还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，于是便直接开口说道：你救了我一命，何不直接以真身出来见上一面呢？他的识海之中，那尊悬浮在识海之上，原本已经快要修复完成的四方宝状，又多了几道深深的裂痕。四方宝状没有回应叶晨的话，而是用尽仅存的气力，在空中再次用极光幻化出一个箭头。那箭头直指吴柏林亲手挖掘的那条上千米深的冰洞。叶晨眼看天空中构成极光的粒子，仿佛被磁铁吸引一般，在洞口处组成了一个箭头，不由惊呼：你的意思是让我去那飞升之门看一看？这次叶晨没有等到对方的回应，因为那箭头闪烁了几下之后，便如同燃尽的纸屑，在空中逐渐消散成无数光点。叶晨看出这箭头中似乎都透着几许颓废无力，不由感慨：想来你刚才帮我挡下那一击，消耗了不少的灵气。你放心，我叶晨是知恩图报之人，你救我一命，我肯定不能袖手旁观。于是叶晨也顾不得去那冰洞之中一探究竟，而是立刻开始原地打坐，
运行起了最早的那一套大日如来手印。这套大日如来手印，便是那套会将叶晨体内灵气抽走的手印。叶晨运转一番，体内灵气立刻开始如开了闸的水库一般疯狂外溢。原本已经斑驳皲裂的四方宝状，一瞬间又被流光溢彩的灵气包裹。那些裂痕迅速开始被修复，虽然还不至于修复的完好如初，但泪痕相较之前确实小了不少。此时的叶晨已经没有丹药可用，按理说这些灵气最稳妥的办法是留着傍身，等离开南极回去可以继续炼制丹药之后再说。但他此时已经不再考虑这些，投桃报李，知恩图报，就算自己可能比对方更需要这些灵气，他也愿意将灵气分出给他。不过这一次，四方宝状似乎也知道叶晨的处境，他并没有像以前那样贪婪地将叶晨体内的灵气吸收殆尽，而是仅仅只取了40%。40%灵气收走之后，即便叶晨还在不停地运转那套手印，四方宝证也没有再从他体内吸取任何灵气，这让叶晨更加惊讶。他这才明白，对方不仅是有意识的，而且做事还很有分寸，很懂时机。之前自己没有什么危险的时候，他每次都毫不客气地将灵气收得几乎一干二净。现在可能也是知道自己已经没了丹药，所以也没有像之前那样肆无忌惮。这一刻，他虽然不知道这神秘事物究竟是什么，但忽然有了一种惺惺相惜的感觉。对方就像是一个很懂分寸又很讲义气的挚友，与自己互相搀扶，互相成就。四方宝状恢复了几分精神之后，再次于空中汇聚出一道箭头，那箭头依旧顽固地指向冰洞入口。叶晨看到这一幕，不由感叹道：看来你的执念就是想让我下去一探究竟啊。好，我的命是你救的，相信你肯定不会坑害我。既然你执意让我去，那我就进去看一看。说到这时，他又笑着感叹：只不过你千万不要抱有太大的幻想，那所谓的飞升之门，即便是刚才那位吴柏林也没能找到入口，我恐怕就更没戏了。说罢，叶晨也没耽搁，迈步来到冰洞入口，纵身一跃，跳入其中。